据香港媒体报道，人逢喜事精神爽，艺人邓丽欣自认爱台湾男星邱胜翊后一直都心情大好，7月20日又在社交网站上隔空同男友互动，心情大好的 Steffi 分享自拍美照，还写道：日出日落，纽约的日落，香港的日出，那有区别吗？王子当然识相了，秒赞好女友自拍，他留言大赞景美人更美，我只知道都很美。 Steffi 也甜丝丝回复对方，听说美会传染，隔空传情非常甜蜜，分隔两地都不能阻止他们秀恩爱呀。非凡娱乐整理报道。